好吃好吃。我还想试试酸奶的。其实我从小就在吃包饺子，没学会。马上就要过年了，今天我们来吃饺子。这好像是我冬天的第一顿饺子，准备了好多种馅料，猜猜这是什么馅啊？好吃的馅，其实是为你们馅。再给我搞个油腻，我开始正式吃饭啦。现在猜猜我一口可以吃几个来？我还搞了一个番茄炒鸡蛋的酱，特别香，感觉呀。好吃好吃，这种炒鸡蛋酱真的很好吃。所以大家吃饺子都蘸什么调料嘞？辣椒，都辣椒啊！我们福建是真的蘸番茄酱，真的。但其实我更多我会蘸醋哎，我就喜欢吃醋。当醋是最好吃的，再给它加点辣椒到醋里就更好吃，我觉得复合口味。该说不说，我觉得原味的番茄真的挺好吃。哎，你能给我包饺子吗？不包我也吃饭。偶尔会包，妈的，但我妈包饺子太厚了，所以我就爱吃外面点的这种比较，而且它这个皮看得见里面是什么馅，猜一下是什么馅，我可以品尝出来，美食老饕。其实我爱吃像香菇啊、猪肉馅，还有韭菜猪肉馅，一看就看出韭菜，但是猪肉它真的好好吃。我还想试试酸奶，随便拿一个口味吧。怎么说呢？不奇怪，就不好吃，其实就跟你吃了饺子的酸奶一样的。带给你们去尝尝吧，又搞了一份煎饺，哇，小小有点焦，但是还可以，还是有这个冰块底的。也是小麦面饭。花好月圆。我觉得怎么样？好好吃的咸蛋黄。脆脆的好好吃，趁着它脆，赶紧搞得我顺便开始泡煮，对着就可以把那个汤汁给它吸到饺子里。我真的是老饕，我冬天就应该吃点热乎乎的汤啊、饺子啊。其实我从小就在吃包饺子，没学会，所以我都买原菌饺，点外卖就到了。10月10日到23日期间，外卖平台特定熟食，第2份半价还有机会得礼物。我们也可以一起来看看你们能把这个饺子吃出什么花来。各个口味的那个饺子好好吃啊，一点都不逊色。哇塞哇塞哇塞，好好吃！差点忘记还有虎皮猪脚。这个虎皮猪脚在这个脆皮饺子面前就逊色了不少。哎呀，虎皮猪饺子真的老贵吗？我还有这个饺，先泡点非常入味，来吧，我分一点给大家一起吃吧。合饮食啊！来个饺子配着的，我怎么没想到肚子里面是什么味道？糖脆吧，哇，好好吃！护士带去喂完吃的特别好。你觉得我能挑战成功吗？啥意啊？真的好好吃，就是煎一下，然后再螺蛳粉擦过上去。我再来试试饺子，一口6个没用了，没关系，那就还是试试蘸点芥末，很刺激感觉，比6个吃起来刺激吧。尝尝啊，还好，接受得了，接受得了。好好吃的螺蛳粉，还是一股很浓的螺蛳粉味道。这个留着我待会再煎一锅饺子，我们再拿来泡汤吃。那最后祝大家天天开心，吃饭的时候记得下面手机吧，拜拜。